大家好，我是 Bill 啊。今天给大家说一下啊，这个汽车的过滤有两个，一个是空气过滤，一个是空调过滤，这俩有什么区别呢？咱们看一下啊。咱们先说一下这个空调过滤和空气过滤的它们的作用。所谓的过滤，大家都知道啊，就是说这个把空气里的脏东西过滤出去，这叫过滤器，是吧？是过滤这个。但是它俩的区别在于它俩的过滤的对象不一样，保护的对象不一样。空气过滤指的一般是给发动机过滤的这个东西，它叫空气过滤，保护发动机的。空调过滤指的是啥呢？指的是保护人坐在车里不是开空调吗？夏天那个过滤吸的都是脏空气，是不是？要不然是指的是过滤那个脏空气的。所以说它俩的保护对象不一样，一个是保护人，一个是保护发动机，这是它俩的区别。然后这个空调过滤和空气过滤它俩的英文名是不一样的啊。空调过滤它是叫Cabin air filter， cabin 指的就是车人坐在里边那个整个那个车厢叫 cabin。 空气过滤它就叫 air filter， 所以说你自己买的时候你可这俩可千万记住，别买错了啊，一个叫 cabin air filter， 一个就叫 air filter。 好啊，那具体的更换频率是多频呢？多长时间更换一次呢？大家每个车不都有自己的这个维修手册吗？你就拿开维修手册，你看啊，比如说我11万公里需要换12345，你比如说12万公里需要换什么什么，你就按着它就是 OK 的。当然了，这个东西跟什么有关呢？还跟你开车的环境有关。你比如说你经常去那种特别污浊的空气里边开车，这种情况下你换的肯定就更频了。或者是你去那种土路，扬的全是土，农村那种土路里开车也是一个道理。所以说跟使用情况有关，但是这只是一个指导性的意见。好啊，现在我给大家先演示一下怎么换这个空调过滤。我把这个两边这个，你看这有个卡壳的金属，往过一掰就下来啊，非常简单，一掰就下来，然后把它一拿就起来了。起来了之后你看就是这个，你把它拿上来就成。这是前不久刚换的，但是你比如说因为是我前一段吧，夏天去的那种挺脏的地儿啊，就是那种玩越野去了，所以说特别多的土，我就拿回来稍微抖一抖啊。记着啊，这个东西不能拿那种高那个气枪滋滋吹，那个就吹坏了，就抖抖就 OK。 这就 OK 了，然后我把它装回来。OK， 然后把这俩卡壳一扣，这就成了，这就是空气过滤，就是这么换。当然你要换新的话就直接换一个新的就成，我这就是简单的出来抖一抖。现在为大家看一下如何换汽车空调，就是对人保护的这一部分，给大家看一下啊。空调过滤呢一般是在这个副驾驶这个glove box 里边啊，当然每个车有的也不太一样啊，但是我这车是放这个位置，我就给大家拆下来看一下啊。拆这个的时候它这个两边你先往里一摁就出来就进来了，你看就下来了，是吧？然后底下呢它就是一个插拔件，直接一拔就下来了，看啊，看直接一拔就下来了。然后我这儿呢还有一个连接件在我这儿。好的，给大家看一下这结构啊，看着了，这里边这个轴就是插到这儿的，一摁就摁上去，就这意思。我这块当时还有一个连接件，就是这个环，你看这有一个环是吧，套在这个里边，所以说把这个套上去，然后往里一插一下就进去了，很简单啊，就卸下来了。卸下来之后它里边空调的滤芯就在这儿呢，你看一下啊，两边把这个一挤然后就能出来了，你看这就出来了，这就出来了。好，这一拿这个壳就下来了，是吧？我把壳先卸下来，然后这就是那个空调的过滤。大家看一下，已经挺脏了，你看上面好多树叶啥的，看着了。所以说如果要没有它的话，这些脏东西就跑到这个车厢里边了。然后也是啊，你要是不换，其实换新的是最好的办法，但是你这比如说像中途去了一个脏地儿啥的，我就把这个拿出来稍微磕腾磕腾抖抖抖抖就好，你看这脏东西不少了，是吧？这就 OK， 然后我把它装进去啊，就是把这儿一插进去，然后把这壳给它装回来，往里一推，
嘎巴嘎巴两声，两就 OK 了。然后我再把这个给它装回来。这个装的时候就是，大家看一下，把这块给它套进来，然后底下那块呢，就是放在那个轴上，底下那个卡口放在轴上，一推，你看这就进去了，看着了，它就开始能转了。然后就直接往里一推，你看这就成了，看着了吗？所以说真是啊，几分钟就把空调滤芯和空气滤芯都清洁了一下，尤其是到夏天或者冬天用空调比较多的时候，对人的肺这个是很有帮助的啊。好啊，本期视频咱们就到这儿了啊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点赞订阅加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